如何取得免费无版权音乐？先 YouTube 上的影片，打开 YouTube， 点你的影片，右边直线拉到最下面，点音效库，选音乐一首一首的听。选定了这首，按下载，看左下方，按在资料夹中显示。蓝色即是要的音乐，你学会了吗？